哎呀，粉丝真的是太难缠了，现在找到我就要求找同款，然后附加条件是没钱，有时间你开始办，你不给找，24小时轰炸。本来是晚上凌晨2-3点开始给我打电话，给我发语音骚扰我，然后知道我晚上可能工作到很晚之后换方式了，每天早上8点之后到11点期间电话不停响，我的妈呀！然后最后实在是屈服于粉丝的淫威之下，被逼的没办法了，给他选了这块膈应角，是个409克的膈应角。首先看皮壳，来过来，非常细，这个皮壳稍微刷过一点点，非常细，但是包裹的非常非常的紧。压灯呢，可以看到情底的表现，肉会非常细。这个料子呢，就是打开看它的纯度，然后看它的种强弱的情况。基本上这种小价位的话，开的话是闭着眼睛开的，没什么风险的啊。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干，光说不干那是耍流氓。现在开动。好了，小小价位的膈应角开大窗完毕了，开了3面窗，这边一面，这边一面，这边一面，镜头过来给你看一下，肉质呢非常的细，膈应角这样的皮壳出来的肉都非常细的，这是膈应角的特点。但是膈应角有个什么习惯呢，就是特别讨厌它底灰，这个料子还可以的啊，压灯可以看，已经到了正冰的种水，荧光杠位都出来了，满肉的。好了，小价位开成这个样子呢，满不满意呢？你们自个说。飞驰出品呢，必定精品，喜欢飞驰的双击关注，爱你们。